哇！我们起来，人民军防国三国，哎，哇哇哇！吓到摸了，好，在剧中这种剧情就是非常常见的这个剧情，好入戏，对。很入戏，翻译给大家听了哈。啊，刚刚你看两个人也精彩演到了，我们还是不要把 pan 放在一边哈。这个 pan， 你要让我，他说什么？他说你要不要跟 pan 演一下？演什么？就是、可以啊。就是他让他出个题目嘛，好不好？pan 没ความกล้าขนาดพี่กัปตัน。哦、oh. ，OK， 一鹏，哦、oh, ，我心碎了。嗯，其实这个 Ben 在这个剧中演的也是一个其实蛮夸张的表演一个人物，比如说会大喊大叫啊，就是然后情绪波动比较起伏的，是吧？然后看他讲话声音很柔弱，会不会演起来就是嗓子会经常会哑掉？อันนี้ไม่รู้จักกันหรือเปล่าจริงๆแล้วเป็นคนพูดมากค่ะแต่ว่าวันนี้เนื่องจากอาจจะง่วงแล้วก็เหนื่อยนิดนึงแต่ว่าจริงๆแล้วพูดมากแล้วพูดเสียงดังด้วย事实上那个他的性格是很活泼开朗的经常在朋友之间也经常说话的是那种经常说话的人但是今天可能是活动有点累了所以说话比较少一些想请几位给我们的中国观众介绍一下这个泰国的电视剧它都有什么样的特点呢好就是每一个人物角色他都有丰富的那个人物形象就是每一个意思就是总而言之就是说他的有那个丰富的精彩故事情节之外就是每个人涉及到每个人都会有他自己特色的那个人物形象然后每一个剧组人员都是非常认真的工作我也看过很多的泰国的电视剧我总觉得在这个电视剧当中坏人一看就是特别的坏好人就特别的好จริงๆแล้วนะคะคือถ้าเกิดว่าถ้าดูดีๆเนี่ยอย่างละครอย่างมาลัยสามชายเนี่ยมันจะมีที่มาที่ไปของแต่ละตัวว่าอย่างเลวเนี่ยเพราะอะไรมันถึงเลวโตขึ้นมายังไงมันถึงเลว事实上就是说就是人物形象比较丰富对不对但是他每个都有他的原因比如说是反面角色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性格是因为他的成长环境或者怎么样所以的话他故事情节就是比较就是有血有肉的一个形象那刚刚我们提到了给大家介绍的这个泰国电视剧的一些就是特点那请问一下几位他们有没有对我们中国的电视剧有了解天龙八部风云风云เจ้าพ่อเซี่ยงไฮ้อะไร天龙八部上海滩เจ้าพ่อเซี่ยงไฮ้อะไรเช่นหัวเยอะแล้วก็ดอกรักดอกเหมยอะไรสักอย่าง有认识包文金包青天包青天有认识我们中国的演员吗他们刘德华周润发还有梁朝伟这里李连杰、成龙李小龙成龙舒淇吴孟达吴孟达奥姆奇曼以前的时候他看中国的明星演的电视可以说是他的老师了所以如果有这样一个很好的机会的话几位我们国际友人泰国的演员也要跟我们的中国的导演或者演员合作的话问一下他们最期望跟我们中国什么谁哪个演员或者是哪个导演有合作สําหรับผมนะครับแค่มีโอกาสได้มาร่วมงานกับทางจีนนะเป็นนักแสดงผู้กับไหนก็ได้ก็รู้สึกเป็นเกียรติแล้ว好他觉得如跟中国的那个影星进行合作是非常荣幸的哪一位都可以他没有具体的意向对他只是觉得就已经很荣幸了感到非常开心了哪一个都可以就是很谦虚的一种说法了那我们也期待有这么一天然后就是跟我们的中国的电视有更好的交融最后我们留点时间问一下几位这个特别美丽的演员几个私人的问题哈比如说他结婚了然后现在结婚有没有要 baby 的打算ก็ม
ีแพลนอยู่ค่ะก็ที่ฝากว่าก็ไม่ได้เร่งรีบรออยู่แต่ก็ไม่ได้รีบ